喂，tudo bem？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杨波度，我来自巴西。我们说葡萄牙文。巴西是一个大国家，位于南美洲。它的文化和台湾是截然不同的，因为它的面积是全世界第5大的国家， Really, nigga? 所以它的文化也是很多元化的。首先，巴西的足球就像台湾的棒球一样有名。我们的景观也不一样，从海滩到热带雨林，有的地方会下雪，有的地方是沙漠。植物食物呢，也是非常的多元化，有巴西豆、三明治、玉米汤，还有我最喜欢的巧克力酱。 That's pretty good. 这些都是在节庆的时候吃的，尤其是在6月节，欢迎大家来巴西玩。